今天用灯泡修一个短路跳闸，20分钟处理完毕。他们这个店里边的空开呢，合不上闸，一合闸就跳总闸。咱们看一下，就是把这个闸合上去，前边这个闸就跳了。这是典型的短路，对吧？然后咱们把配电箱盖打开。我为什么要用灯泡去查这个短路呢？是因为我如果不用灯泡的情况下呢，用万用表或者摇表呢，我得需要把它的线顶上的线呢，线盒接线盒的地方得把它拆线。那么我要用灯泡的情况下呢，我就不需要拆线了，那我就只需要把接线盒的盖给它打开，然后呢，咱就去测量就行了。那么咱们把有问题的下边这条线呢，先给它拆下来，然后呢，用万用表测量一下，看一看是不是短路了。万用表的档位达到乘1档，然后呢，一支表笔咱们加到这个红色的线上，另外一支表笔咱们去测量它的零线。咱们看一下表针，这个表针的摆动幅度很明显，零火之间短路了。因为我没有把万用表做归零，所以它没有100到头。这个灯泡是怎么串上去的呢？空开上面的零线不要拆，然后把火线拆下来，灯口的一端接到火线上面，然后另一端接到空开上面的火线，这个灯泡就亮了。然后呢，咱们用前表去测量一下它上面的电流，前表的电流显示是 0.66 安。所以说咱们可以顺着这个电流去查找故障点位。现在咱们可以顺着这条线呢去查找它的 0.66 安的电流，然后咱们直到找不到电流为止。不是这个是往哪儿去的呀？这样咱们查它电流的时候呢，不能同时的去掐它2条线，咱们只要掐火线或者零线就行了。然后呢，咱们现在已经知道，咱们在这个位置卡的电流呢，是因为上面这条管子的线还往前呢。用灯泡去查这个线路短路呢，有的时候呢能用得上，像我这种情况的话是很好用的，有的时候也用不上的。所以呢，查电路呢不一定非要用一个办法，对吧？这个东西是死的，人是活的，咱们可以换着法的玩。有问题的那条线呢是往这个地方走的，然后正好上面格栅这个位置呢有个接头，然后咱们用前表去卡一下它上面的电流看一看，在这个地方咱们用前表再去卡一下，看看有没有那个电流了。0.67， 那也就是说接的这根护套线有问题，这条线接的是这条灯带，所以说是这条灯带有问题吗？咱们继续往下查，这个灯带上面接了一个电源，那么咱们就把这个接头这个位置呢用前表再去卡一下，看看有没有电流。灯带吧，就是灯带这吗？在这个地方卡的电流也是 0.67， 然后咱们把灯带上面那个头给它拔下来再卡一下看看。这灯带插头坏了，这个插头坏了。那么现在咱们是实现了不掐线的情况下找到故障点位，那么就把它从这个位置给它掐掉，然后呢用胶带把这个头包起来，咱们现在去合闸。送上电了，我的维修工作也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请多多点赞。最后我再补上一段，他们修的这个电路呢，是因为这个卷帘门用的是那个电源，然后灯带跟它接的是一路，所以现在这个卷帘门好用就行了，外面那条灯带呢他们说不用了。